十月十三，家人换新衫。十月十三，家人换新衫。八良团体十三号到基隆市政府门口举牌，列出三十个罢免市长谢国良的理由。比较多人知道，像是 GoGoRo 跟染衣慰问金跳票，还有就是一些人工草皮，这些就是比较花费人民纳税钱的一些政策，是比较多市民有共感的。对，那我们这一次的罢免呢，其实就是也是凝聚了，就是大家是来自于不同各个政党立场，凝聚了大家的共识。对，那大家都是想要让基隆变得更好，所以选择站出来。所以我们也呼吁各个政党，无论蓝绿，都要来理解，就是我们这次罢免理由，因为这些都是我们基隆人想要基隆更好的这个诉求。针对反罢免团体最近指控民进党介入罢免，志工代表也提出了回应。其实政党应该是有他们自己的考量跟立场。对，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我们没有办法代表民进党来做一些任何的发声，我们不是民进党的人，所以我们也没办法帮他们代言。那民进党的决策，我们都是给予尊重。对，因为就是在还是要再次强调，就是在民主社会里面，每个人表达自己的意见跟立场都是自由的。而蔡良团体到市政府举牌诉求，市长谢国良也正面回应。无论是我们现在平日跟市民的互动，或者是我们从这个暑假长期准备以来的有感政绩，我想我们已经得到多数市民的认同。我想罢免团体当初所持的理由，从法律上来看，现在已经毫无正当性。其实市民朋友都看得到，这就是基隆某些绿营的政治人物在政权失去后所不甘心长期规划所进行的一个政治反扑。我想最后的投票，我有信心，我一定会开出一个好的票数，再次证明我们这两年的施政是正确的，也让市民有感，也要证明这个罢免是没有正当性的。不论是基隆的罢免，或者是明年的大罢免潮，我们都希望从基隆就能够把它阻挡下来。市长谢国良持续跑行程，参加地内吊桥修复工程启用典礼，力拼施政有感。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